不能什么都想买。小熊皮皮是个好奇心很强的孩子，他特别喜欢和妈妈一起去森林集市。集市上有各种各样新奇好玩的东西，每次去，皮皮的眼睛都不够用啦。有一次，皮皮和妈妈刚走进集市，就看到了彩色的棒棒糖。那棒棒糖在阳光下闪烁着迷人的光芒。皮皮拉着妈妈的手说：“妈妈，我想要那个棒棒糖。”妈妈笑着给皮皮买了一根。没走多远，皮皮又看到一个漂亮的小皮球，上面画着星星和月亮。皮皮把棒棒糖塞到妈妈手里，跑过去抱住皮球说：“妈妈，这个皮球好漂亮呀，我想要。”妈妈皱了皱眉头说：“皮皮，你已经有一个皮球了。”可皮皮也不听，在地上又哭又闹。最后妈妈没办法，只好又给皮皮买了皮球。接着皮皮又看上了一顶有着长长帽檐的帽子，一个会发光的小风车，还有好多的东西。每看到一个东西，皮皮就想要。很快妈妈手里就拿满了东西。当他们路过一家卖蜂蜜的小店时，皮皮闻着蜂蜜那香甜的味道，馋得直流口水。皮皮指着蜂蜜说：“妈妈，我要吃蜂蜜。”妈妈停了下来，对皮皮说：“皮皮，妈妈本来是打算用买东西剩下的钱给你买你最爱吃的蜂蜜，可是你买了这么多不必要的东西，现在已经没有钱买蜂蜜了。”皮皮一听愣住了，他看着那些其实并不需要的玩具，又想到不能吃最爱的蜂蜜，心里后悔极了。妈妈摸着皮皮的头说：“孩子，我们不能看到什么都想买，要想想自己是不是真的需要，不然会浪费钱，还可能失去真正重要的东西。”从那以后，皮皮再和妈妈去集市的时候，每次看到好玩的东西，他都会先问问自己：我真的需要这个吗？如果不需要，他就会拉着妈妈的手笑着离开。因为不再乱买东西，皮皮的存钱罐变得越来越重了，里面都是妈妈给他省下来的零花钱。在皮皮过生日的时候，妈妈用这些钱给他买了一个超级大的玩具城堡，这是他一直想要的玩具。皮皮开心得不得了，他终于明白了，只有懂得克制，才能收获更有价值的东西。